能生能钱，能伸能缩，什么移山填海都小事一桩。我呀，误打误撞碰上了只孤鹤鸟，没想到这幻离境中也会有庙会呢。你想去哪里逛，我跟着你便是。荒唐之至，对一个凡人如此死缠烂打，休怪我不客气。凡事不试一试，你怎么知道结果？来得好，本姑娘憋了一肚子火，正好在你身上出出气。